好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台北股市，最近是安尼强滚起袂停，也毋过今仔日是开价震动，上尾也是落62点，以15707点来收盘。讲到这个台北股市，讲这个国安基金伫台湾发生重大事件时阵，拢会进场去护盘。最近的一届，当然就是因应着新冠病毒的疫情，伫去年的3月来进场，10月来出场，200天护盘的绩效，总共是买19档的股票，投资着7亿5千万，大赚着2亿5千万。啊，到底都爱买啥物款的股票，才会当对着国安基金做伙来赚钱呢？富国新山、台积电是绩效优等生，这个国安基金投入着7.8亿，就来赚7.2亿。另外，这个金融类股嘛是稳啊赚的股票。为了因疫情，国安基金进场护盘200天，在2020年的10月出场，这一次绩效也很亮眼，总共投入了7.5亿，获利2.5亿，买了19档股票。根据国安基金公布资料，上大期投资的股票就是台积电，开1亿8千万进场，出场赚1亿2千万。另外，广达甲台达电嘛贡献千外万。国安基金投资的目标嘛真平均，除了电子业、团产包括台塑、台泥、金融股、第一金、华南金、食品股、统一拢有赚。不过，中银、可成甲统一出场数小可了钱。如果说要以分别产业来讲的话，但短线上还是以电子股为主要的一个强势的族群。觉得对金融股，它可能在中长线的后市，也许是有一些所谓落后补涨的机会。台积电伫今仔日下晡举办说明会，外界伫注意替英特尔代工交去日本设厂的话题。最近因为股价大起，台积电市价来到5521亿美金，正式超过股神的波克夏控股公司，伫全世界排名第10。不过14号透早开盘出现卖股票，为600块落来，未来就看绩效敢会阁举悬。